妈，你哪去了？买菜。上哪个买菜？妈，不是你走了这2个多小时，你是什么去了？怎么我买点菜给人在这拉着管？你看你妈去啊？我找你去。你找我了吗？你说我找你了吗？就这一会儿不见我就想我。啊，我想你，我想我的凉皮儿。谁打电话？接呀！在线保单科技，我接他了，马上就给捎了电话啊。啊。嗨，你好，我是虫草长盛网厂家的小王，我们诚挚的邀请您来做我们的体验官。你别胡诌这把扯了。改善2方面的问题。你看人家打电话，给你扣了。哎呀，人家打的电话，老妈你怎么这样啊？人怎么不是你就是上个街，我叫你给我买凉皮去，就是到现在就是2个多小时。我就不能碰见个伙计们拉呱。有什么拉住日的给死的呢？这都是你买这个牛头。什么牛头？人家都我看着都在那卖的，一个小青叶15块钱的。你看，牛肉多少钱一斤？这是15块钱的，这不得斤8子？我看人家都买，怎么我买怕什么的？就在石村那个街上，人家都买你就买。刘香买的。牛肉多少钱能吃吧？这是牛头，这怎么不能吃？这15块钱买怎么买斤8子？我用牛头，用豆腐，用钢白菜，蘸点粉条，不就完了？不是，就是买这点东西。买你最喜欢吃那个咸菜。我再说一遍，我的凉皮呢？哎，忘了买了。我马上就来。你上哪里去？你买了我就给狗吃。我忘了，我真忘了。你要再不来，我就开车，我找你去，我看看有拴儿的吗？连你拴走了吗？我又不中吃饭，这不才4点多钟，还不到5点呢。不是，咱几点吃饭？咱6点。我叫你提前去买凉皮去，你就是说你唠叨的走了，就是这2个小时了，你在外头治什么？我做饭去，我别跟你争吵，咱俩一块走，就放厨房里。你愿意走就走，不愿意走拉倒。对。你看这给我了吗？你顶着呀！我开车，我玩。老妈，你怎么这样啊？你怎么这？我觉得你呀，麻烦了。上厨房摆出啊！他也不去，管他呢。别生气，生什么气？早吃会儿，晚吃会儿，就咱2个人。你也知道就咱2个人，我都给你踩扁了。你给我踩扁了弄什么？你给人家接了个电话，人家小姑娘还不知道生气的。他生什么气？他给你打电话是什么？但是他给我打电话，反正不是我给他打的电话呀。不是他给怎么不给我打？别生气，走。我不知道，你愿意治就是不治的行。我治。我什么都不治。我治什么解压？开个空调，腿热。你开嘛的空调，这不是白天就热，省点电嘛。我走的哪有2个小时啊？一共有1个小时嘛。不是，我看看，你洗这个牛头，我看看，你洗。这个牛头可怎么老妈？你怎么我都吃了一块儿？能吃吧？能吃，人家说是7成熟，得咱给我炖完。这个牛头还得好的，这活鲜。什么是牛头？牛这个头把毛去了，看见了？还有牛皮的，看见了吗？这些胶原蛋白，你看还有毛的，看见了吗？刮就完了。吃了完了，怎么着还？俺是不吃啊？你吃了你自己吃，俺是不吃，俺不吃。我治好你又吃了。吃好了吃。我让他回来拿着
头去，我拿死锅子去，我炒死锅子炒。我炒，兄弟姐姐。我拿了我的拿去。我炒兄弟，我拿去，别生气。吃完了吗？你看怎么看？我晚上我才给你算账，看着呢。老妈呀！老吕，不是你吃抢药了？等着吧。就个把小时不见我就行动成两个是啊？就还想我想这么黑，不看见我烦我，看不见我还想我。锅热了，吃去吧。那我还没开火呢。哎，谁呢？我妈，哎，喝一气啊。喝。慢点嘛。我一气，你看看，手指收的怎么样？这看，炒的怎么样？稍快一点。热。还是我先尝。别生气就完了。兄弟，15块钱的。不是。啊？不是。汤咸没你尝尝。汤咸你肉不咸就那了，肉咸的那汤不能吃了。用汤正好，汤正好。来，来，倒。妈，还真不能吃。你这不是有毒了？你看，15块钱的这一顿饭也去吧。那个什么，是吧？那个我来。哦，蒜末啊。香油呢？在那屋里嘞。走，你端着那个什么？我端他那个。还拿筷子吧？不拿。你端这个。端那个。来。端着。你看看，你看小伙买这个菜你看了吗？不是你在哪个买的？这个都封墙。我这都封墙，我也没问，我说给我列这么一块吧。这一块不够，他又给我弄点说15块钱的。人家他送马路不，算错账了不，给你要15块。我觉得算错账了，我就能值了30块钱的。不是这点牛，娘俺都没碰见。就给你个牛头煮出来得什么功夫？就是，真不能吃。我头一回吃，我还没吃过的。别管我是有毒没毒，先吃了再说。我可是烟的可酱好了拉肚子哈。吃了再拉，再漱水去。拉桌子了吗？没有，我看。哎呀，吃完别剩下，吃不了就活。你那拉什么话？那有那活的？妈，这吃个饭怎么还？你饭不能再剩下再中毒。你不用管。这个这你最爱吃的，就忘了买什么了？就忘了买这个凉皮了。来，我拿了2双半筷子。你今儿得吃药了吗？没有。我说今天吃药了吗？没事。早上吃。先都不敢买，后来抢了，你看看。还真不孬的老黑。我现在头一口没吃出来。15块钱的。怎么样？你说吃完了没有？你该多买点的。我想给他列完，前腿热，来，时间没嘛？也没有卖油饼的，哪个卖油饼的？别慌吃，妈，别慌吃煎饼，先吃菜。
我知道。来，你别给我，我知道到什么样了。你吃你的。我往上撅撅。哎呀，你看那个粉条多湿味儿。你吃着，你别光吃粉条，你先吃着。快点。真不孬，兄弟们，我现在连老黑都，我气出这天，我现在我没的这慌的，你知道？老妈一饿就急，老不得喝酒也急。我不急还是我？两个。一个。真不孬这个牛头。吃饱了别溜了回家，给口。前腿子，你这个。我知道了。很吃。我是不是要黑着吃？湿锅的炒的有水分。湿锅的老了回家。没有。没有。你倒这个吃，你倒肉吃，别往倒。你看，你吃你的，好，别让我。好。你看我，你那什么意思？倒着吃。哎呀，对，热。怎么这么香呀？这个15块钱真没质量。他走了吗？都抢下来了。抢了，10来个人。怎么这么巧就叫你碰见？我一看，我认为生气的。我一看弄的什么？真不老吃。胶原蛋白是吧？什么白，反正就这了。吃了肚的，咸鸭鹅，好吃吧？你说？好呀。你看，就是煮调着吃，是吧？这样才好吃。这样才好吃。你看。爷。吃。你再不来，我就开车找你去。你轻点喝了吗？没有。没有的倒没事，有查酒驾的，列出你修的去留你。我没喝。你吃你看，你再给我弄什么？少喝啊，别再喝了。你再不来吧，我有追妹子，我上街上，我弄瓶2瓶，我连这点酒，我干完它，我一点不给你留。什么？酒，不叫你看见就是。我不喝哟。不是一点不给你留的那个意思，我就意思在。我喝进去我都不让你看见，让你知不道，我是这个意思，一点不让你留。
闭着腿过河了。